上班族 Jeremy 三年前抱着缴房租不如缴房贷的心情，买了新北捷运站附近的中古屋，每个月2万多元的房贷占了薪水的一半，宽限期后每月要缴将近5万元，几乎就要吃掉全部薪资。一部分是自己存的，那有蛮大一部分其实也是家里有支持有帮忙。对，那就是存钱的过程当然很辛苦，就是每个月要控制开销啊，就是能够把尽量把每一分钱都存下来，头期款大概300多万，对，那总价的话大概1500多万，目前的话薪水大概是可能4万多快5万，对，那因为现在还在宽限期，所以宽限期等于只缴房贷的利息的部分，宽限期过了以后就会连同本金要开始缴，就会占薪水蛮大一部分，就会缴得蛮辛苦的，压力蛮大的。因为还有另外一半他会有一些补贴了，对，所以会生活的开销上他会帮忙支出一部分这样。31岁的杨先生为了早点买房圆梦，长期身兼数职，当家教、做网拍、打零工，好不容易存到250万自备款，却发现蛋白区房价也大涨，大叹房价好贵，只能继续望无心叹。存头期款很难的原因是因为现在物价通膨嘛，那再加上其实薪资的部分并不是这么的高，那所以变成是说我自己找到的方法是说可能再多开网拍，然后去做更多的兼职，像是家教等等。我现在其实是因为住在家里，所以可以省去租屋的这一笔开销，那才有办法去存到这个钱。即将满30岁的范先生，除了担任美食外送员，也经营宠物电商。2年前在家人资助下买了房子，目前每个月房贷25000，宽限期后每个月要缴4万元，只希望能增加收入，才能缴得起房贷。我目前就是在从事那个电商，网络卖宠物衣服这样，然后因为现在是淡季的关系，所以我有去兼职跑外送，跟接一些展场的 PT 或是演唱会的一些工作人员，多赚一点钱啊。因为房贷每个月也是2万5千块，然后竟然是因为宽限期的关系，所以还勉强过得去这样啊。之后等宽限期过了之后，可能就是要再找一些比较更稳定收入的一些工作这样。真的是贵的有点蛮夸张的，因为我之前房子也大概看了1年多，然后每一次去看的那个房价都差蛮多的，有些地方可能前阵子去看一坪20-30万，过2-3个月去看就涨到30-40万不等这样。根据人力银行调查指出，有33.4%上班族名下拥有房子，每月房贷平均32167元，以受访者月薪44906元来说，就占了72%。调查也指出，有超过66%受访者虽然是无壳瓜牛，但其中有60%有买房的打算。根据人力银行调查，台湾大概有33.4%的上班族名下都有房产，但每个月有平均要缴的贷款大概是32167元，那大概占了他们的月收入月薪大概是超过72%，所以对于上班族来说，房贷压力算是相当的沉重。那根据我们调查如果满分10分的话呢，上班族平均的房贷压力来到了7.1分，那当中有超过50%的上班族都给出了7分以上的高分，所以可见到房贷压力对于上班族来说算是相当的沉重。其实近几年因为物价持续的上涨，但是呢，在薪水已经连续3年是倒退的情况之下，所以等于上班族的负担确实是越来越重。那再加上可能银行有升息的关系，导致房贷要缴的利率也更高，因此确实在买房或是房贷上压力有增加的情况。确实新青安政策推出之后蛮多年轻人或者首购族因此有勇气来买房子。那其实因为新青安它是可以贷款40年左右，然后呢可以提供1000万左右的贷款，所以在根据我们调查发现，虽然上班族他们认为平均贷款年限23.3年是比较合理的，然后房屋总价在956万他们是觉得可以接受的情况，但是对比现实其实有一段蛮大的落差。不过确实现在有越来越多的首购族是利用新青安的
政策来购物。像是按照这个财政部的数据也显示哦，他们从去年八月推出新清单政策之后呢，大概申请的件数从8000多件到今年二月呢，已经超过了36000多件。那根据廉政中心的数据也统计哦，其实每3件贷款当中就有1件是来自新清安的政策，所以确实有蛮多首购族因为这个政策而买房。曾仲威建议，房价居高不下，想买房的上班族需谨慎评估自身财务状况及收入稳定度，每月房贷支出以不超过1/2到1/3为原则，以免因为还款压力而影响生活品质，甚至沦为缴不起房贷的断头族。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